柯南。柯南，我就是啊，我就是柯南，我就是啊，把儿子抱一下，枪抱一下。看这次我们一定要这个活下去，在60秒之内呢，我们要搜索这个所有所需要的物资资源等等东西，然后带这个整个家庭，带上老婆孩子啊，这个活下去。其实游戏的难度呢还是有那么一点点的，但是我最近就是一直赢，最近玩这个游戏一直赢，也不知道为什么。这个水拿一拿，医疗包还有30秒时间，尽快了，30秒时间尽快拿一下这个书本，手电筒，防毒面具，拿食物拿水，我食物水都没有拿，赶紧拿食物跟水。好，时间不多了，拿一根子弹，防毒面具。哇，时间到，漂亮，刚刚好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应该是2瓶水3瓶食物吧，啊，看能不能活下去吧，看看吧。试试看咯，继续看你很耳熟。卧槽，2瓶水4瓶食物罐头，那好吧，然后我们随便点一个地图，点到这里吧，然后咱们这是第一天不用吃喝也不用管，直接过啊，直接过到第二天，翻个页直接过到第二天活下去。如果不做军队任务的话，就算你活1万天，军队也不会来救你。我们的目标是活下去，而且呢让军队过来拯救我们，看这把能不能赢。泰德今天没有抱怨，至少没有抱怨太多。泰德就是我们的爸爸。我们点一下这个书，点一下书包，这样的话明天就可以准备旅行。我们正要睡觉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了敲门声。都这个时候了，这个点了，是谁在敲门呢？这个门我们就先不开了吧，门我们先不开了，我们再看一看。第3天我们看一下，敲门声过了一会之后就停止了，敲门的人也离开了，我们不知道那是谁。我们会找到那敲门的人吗？现在是玛丽珍最需要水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第3天了，但我们一家人都想喝水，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先等到第4天再喝水吧。然后我们需要派出一个人去搜索物资，但是派出去这个人肯定会中毒，肯定会生病啊，那就直接派出我们的儿子啊，派出我们的儿子，然后出去搞一下。第4天，脱水，三个脱水的，然后再给他们一瓶水喝吧，给他们一人一瓶水喝。我们在墙角可能会安全，但是要考虑其他的问题。我们需要用医疗包去睡一个觉，我们这个时候不需要用医疗包去睡个觉，啊，再过一天。因为儿子比较废啊，儿子才9岁，9岁有什么用？他还没有成为一个男人的资格。这个时候需要他去历练，如果他成功了他成为男人了，如果他不成功他死了再生。勇敢的忽视症状下，我们至少尝试睡了1-2个小时，没戏。泰德累得要命，我们现在需要急缺水，食物的话还是有很多，看看儿子这一次能不能给我们带回来很多水来。如果儿子能给我们带回来很多水的话，那就好了。谢谢，我心有主，你们1883，谢谢。我们完了，我是间谍。前3分钟很有趣，3分钟一过，每个人都厌倦了字母。玛丽珍并不担心，至少她没有大声说出来。再过一天，请原谅我这一生送你1883。饥饿，其他两个人不是很饿，然后只有爸爸一个人感觉到饥饿，这个无所谓了。我们最喜欢的无线电台停止播放了，我们尝试其他频道时，除了静电干扰就是静电干扰，所有的电台都炸了。或许我们该拨弄一下无线电的增加接收范围，啊，我们拨动一下，这个没有事。嗯，我们拨动一下无线电的范围，然后结果无线电爆炸了。谢谢微笑者送的赞，谢谢。干渴饥饿，三个人都比较干渴饥饿的话，我们还是不吃了，不吃不喝，等儿子回来吧，看看儿子能不能给我们带回来食物。如果儿子带不回来食物的话，我们这把可能会秒跪啊，秒跪那就头疼了，秒跪。
脱水脱水饥饿脱水。脱水的话一人嘬一口吧，一人嘬一口水喝，一人嘬一口水喝。这第九天。我操，儿子居然没有中毒，但是把我的防毒面具搞坏了，然后带回来两瓶水。儿子在孩子们的房间，然后找出来两瓶食物罐头，然后在厨房找出来两瓶水，然后防毒面具受损了，防毒面具受损了，饥饿饥饿饥饿。四个人一人吃一点吧，这个儿子有点废，有点废，然后先养他一会儿，先养他一会儿。现在不是儿子死的时候，我们再点一下地图，点一下地图，让这个老婆出去骚一骚，看看老婆能不能出去骚到很多水。谢谢以往前送了荧光棒。老婆应该没问题，老婆你看长那么漂亮对吧，那么漂亮，出去在世界末日的话给人家搞一搞对不对，我也不介意的，因为为了家庭嘛，为了家庭的很正常。这些神秘人第十一天，干渴饥饿，干渴饥饿，干渴饥饿，脱水。脱水的话再给他一人喝一点吃一点，一人喝一点吃一点，把他们的这个状态补满。谢谢阿商送的两组六六赞，谢谢阿商。第十二天，谢谢九五送的700个赞，谢谢九五。玛丽珍泰德状态都特别不错，看看我们老婆这波能不能回来。如果有一点事情需要我们做的话，就是定期使用无线电捕捉任何可能在这里传播的紧急广播。但是我们无线电已经炸了，刚才已经炸了，所以现在没法搞。哎，我们决定瞥了一眼外面，然后看看角落商店是否存在。黑暗中传来一阵咆哮声，就在几步开外，一双可怕的双眼。那这个时候狗来了，有一条狗，我们用这个手电筒，然后照一下，可以发现狗，不能用其他东西。我们只要准备好食物、地图，加上医疗包的话，这个狗的话，我们后面会救。谢谢默默送六六赞，谢谢默默。我们决定用闪光灯看一下到底是什么，你猜怎么着？这是只狗，这可怜的东西看起来很疲倦，所以我们让它跟我们一起过夜。第二天早上我们又开了门把它放了回去，希望它会没事。这条狗我们并没有养，我们现在需要洗澡啊！洗澡的话我们用这个子弹来洗一下澡吧，如果不洗澡的话三个人都会生病。哎，老婆回来了，看看老婆。我操，老婆这么给力，牛逼！老婆带回来四瓶水，带回来一颗子弹，四瓶水，真屌！干渴，干渴，干渴！一人喝一口水吧，然后给老婆吃一罐食物。老婆非常相当的给力。这个时候，老婆生病了，老婆生病了，那老婆就要死了，老婆就要死了。让老婆死之前，这个为我们团队做出点贡献吧。那就第十五天。第十五天我看看派谁出去呢，派女儿出去吧，要不派女儿出去好了，派女儿出去，让女儿出去搜一波物资，女儿应该不会死。谢军师五号送的99荧光棒。让女儿出门，第十六天了，一般这个天数的话应该是没有问题。饥饿饥饿，等会再给咱们吃吧，现在不着急吃，该分配补给了。只有食物和水我们可以一直锁在里面，但那是最终必须要离开的，最好直接到安全的地方。再过一天，第十七天，干渴饥饿，干渴饥饿，干渴饥饿。来，一人吃一点喝一点吧，一人吃一点喝一点。这个游戏叫做60秒。门口有狗吠声，这只能说明一件事，我们的朋友那只狗回来了。不要在乎荒地带来的危险，我们跑开了门。直接给狗吃一罐食物吧，狗肚子饿了给它吃吃，我们后面会养狗。第十八天，养狗你妈无敌，养狗生病疲劳，疲劳不到一个小时，这狗恢复了原样。我们不知道他们往汤里放了什么，但是天哪，真的很不错。我们决定给狗起个名字叫煎饼，煎饼，煎饼真乖。既然狗到了，我们可以把儿子跟老婆给弄死，然后儿子老婆这两个比较废，等一下再让他们出去一波，看女儿能不能回来。女儿还没有回来，第十九天了还没回来，不会回不来了吧，可能会死。咱们暂时先别讨论那些，
没有消息就是好消息。不管浩不浩劫，我们不能忽视孩子的教育啊！给这个提米看一下书吧，教育教育他，给他看一下小黄书。谢谢地坤威童年送的荧光棒。生病，干渴，疲劳。今天我们就先不吃不喝，再过一天吧，再过一天再吃。自从我们跳进藏针处以来，一直好奇这里有没有其他地方，这里到底有没有其他地方呢？是时候仔细找一找了，用手电筒找一找。铁蓝秀香菇送的六六荧光棒，还能找到什么？女儿好像死了吧？提米现在的情况很糟糕，必须尽快给他点水喝。多洛丽丝，不给水的话就要死了，一人喝一瓶吧，一人喝一瓶。第22天。22天，女儿回来了，看女儿带回来什么。谢谢少年送的溜溜荧光棒。女儿只带回来一瓶食物罐头，我操，这么垃圾，还带回来一个纸牌。哦，你真牛逼，你真的牛逼。生病疲劳挨饿，女儿挨饿了，给女儿吃一口吧。只有一瓶食物罐头，那这个时候吃的人喝的人太多了呀，吃喝的人太多了，我们必须搞死一两个，搞死一两个。再看一下状态，饥饿饥饿饥饿，干渴饥饿。我们再过一天吧，再过一天。哎，老婆可以出去了，把儿子搞死，儿子可以死了。等一下我点一下这个路标，到这里来吧，让老婆去这里搜索一下物资。今天煎饼回来了，似乎对一些新鲜的事情感到十分焦虑，他想让我们跟我们去，我们要带一个装备，带地图吧。谢谢柠檬汁送的100个荧光棒，谢谢蘑菇送的荧光棒，谢谢。我操，这条狗给我们带回来3瓶食物罐头，不错，狗比人好系列。干渴，干渴，饥饿。来，一人吃一点，喝一点，喝饱了准备上路吧。然后让老婆出去搜一把物资，这儿子也差不多准备上路了。这是最后一次放儿子跟老婆出去搜索物资，他们最后的任务已经要完成了。只要这把老婆给我们带回来很多水的话，啊，我们这波就可以让他死了。谢蘑菇，水舞指挥章送的3组6的荧光棒。我们再过一天，他就没有活下去的必要了。咱们老婆没了，就算饥渴了，可以跟女儿搞一把，对吧？咱们女儿没了，饥渴了，跟儿子搞一把，对吧？无所谓，这个是无所谓的。末日嘛，末日就别管禽兽不禽兽了，啊，末日什么禽兽的事情都干得出来。谢谢皮皮鼠，哎，我们儿子状态不错了，儿子的样子好像吸了毒一样，啊，力竭，看看这波老婆能不能回来吧。我们无线电需要修一修，无线电现在还暂时修不好。今天我们醒来觉得很不自在，感觉身边有东西，有人在盯着我们看，有其他活物，是时候该教育一下谁才是这里的老大啊！用斧头把他们劈死。第28天，脱水饥饿，脱水饥饿啊！这个时候呢，一人喝一口吧，一人喝一口，等老婆回来吧，看老婆能不能回来。老婆要回不来，我们可能这波就要死了，就要跪了，肯定活不下来。饥饿，饥饿疲劳，饥饿力竭，这样搞下去可不行。沉迷过去在当前情势下不明智，我们觉得想今天和明天，想今天和明天。再过一天，煎饼回来了，受了重伤，这可怜的小家伙好像被某些混蛋给射中了，我们得赶紧救他，用医疗包救一下煎饼。我操，狗回来了，哇，煎饼好可爱。有了煎饼之后，儿子就可以死了。我看看老婆是，哇，老婆回不来了，老婆死了，老婆死了，就下一个就是儿子了吧。看看儿子给不给力啊，看看儿子给不给力。从这边走，
末日和平要跟我们交换水芯片，我们并没有水，只有一瓶水，就不跟他交换了，没意思。这样交换的话，我们可能会死。第三十一天，提米的话就暂时不给他喝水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爸爸跟女儿的状态，状态还可以。然后爸爸跟女儿两个人的话还是暂时能活下来的。然后老婆死了嘛，然后再让儿子出去送一波吧。谢飞翔送了荧光棒，谢飞翔。这时候我们有狗，狗的话应该能养到我。谢蝶恋花送两组肉，大抱歉。玛丽珍的食物可以再增加一些，玛丽珍还在昏迷，我们必须尽快的给她找点水来。提米去了荒地，如果他还能回来的话，我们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泰德的肚子咕咕咕咕咕叫，咕咕叫的话就给他喝点水吧。我们现在还有一瓶水，就是说只能喝两口了，只能喝两口。食物的话倒是不少。哎，我们泰德怎么生病了？我操，怎么得了性病？哎，我去，奇了怪了。我们有一些弹药需要找一找。哎，这是什么时候得的病？怎么得的病啊？啊？难道跟女儿啪啪啪？女儿没有得，得病了有点烦。哎，我们找到了这个子弹，哎，看看儿子能不能回来。玛丽珍明显啊，今天是玛丽珍的生日，然后给她玩一下纸牌吧，纪念日。如果儿子给我找不回来医疗包的话，我可能就会病死，病死的话就救不到我了。干渴饥饿，这波死亡率有点高。来吃一点，喝一点，吃一点，喝一点。我儿子已经死了。儿子死了，我们派女儿出去吧。派女儿出去一下，女儿一直吃喝拉撒睡，在家里待了那么久，什么事情都没干，废物。让女儿出去一下。我们现在只有我们爸爸一个人，一个人一把枪一条狗，装备全靠捡啊，装备全靠捡。饥饿，派女儿出去，在女儿回来之前，我暂时能顶一顶，暂时能顶个3到5天的样子。最后半瓶水只能嘬一口，谢谢小青送的乐乐荧光棒。这个狗的话也不出去。我们没有收音机，无线联系不到军队。联系不到军队啊，有点烦。第38天了，活了38天。如果有一点事情需要我们做的话，就是定期使用无线电捕捉任何可能在这里传播的紧急广播。没用啊，泰德渴得要死。我们现在不喝吧，再过一天再喝。在我这最后一瓶水喝完之前，女儿还不回来，那我就 GG 了。脱水，这里还有其他人，一只毛茸茸的兔子怪似乎躲在其中的一条管道，用斧子把它劈死，看女儿能不能回来了。哎，女儿回来了，我操，女儿啊，你就给我带回来一瓶水。女儿带回来一瓶水，一瓶食物，牛逼了，牛逼了，女儿。再过一天。你怎么那么屌？怎么？饥饿，干渴，烟嘬一点吧。再给我看一下，挨饿干渴。谢谢楚小小送的5000个荧光棒，牛逼！谢谢楚小小。干渴的话，再给他嘬一口吧。哎，这女儿先不嘬吧，先不嘬，等会再嘬。这太疯狂了，到处都是蜘蛛。这个不用书本拍，这个用手拍吧，用手拍看女儿会不会变异。第42天。女儿怎么老是不变异啊？怎么变异不就废了吗？跟废物有什么区别啊？然后用水喝一口，只有一点点水了。如果在这一点水这个消耗完之前军队还不来找我们的话，我们就死了。生病疲劳饥饿，哎，看看我们老爸能不能坚持住吧。一些绿色的蟑螂啊，蟑螂的话用书本拍死，书本拍死他们就够了。第44天，
44天了。好悬，这些发光的虫子的巢穴很可能会将我们赶到外面的荒地去，有的蟑螂已经很糟。泰德一直咳嗽，泰德要死了。煎饼似乎十分焦虑啊，让狗出去跑一跑，看看狗能出去找到什么东西吧，看看狗能不能救我找到一瓶水。第45天，卧槽，哈哈，干得好煎饼。我们完全不知道他是怎么给我们把瓶装的水带回来的，狗爪应该不方便带瓶子，带回来一瓶水。哇，这狗养我，狗养我，狗养我，我要对你好一辈子，我要对你好一辈子。我们继续回忆那些小情节。再过一天，这个时候要让女儿再出去一波，让女儿出去搞搞，看女儿能不能出去了，脱水了，脱水了，然后一人嘬一口吧，一人嘬一口。我们需要医疗用品，哎，有医疗包了，漂亮！我们爸爸不用死了，爸爸死不了了，用杀虫剂做了一个医疗包，然后再用医疗包疗一下伤，医疗包疗一下伤，这样的话我们爸爸就不会死了。饥饿生病，饥饿生病疲劳，是时候选择一个人去镇子拾荒找补给了，找谁呢？好吧，现在暂时两个人都出不去，反正爸爸是不能出去的，如果爸爸死了游戏 game over。 这个游戏里面一定要有一个大人，爸爸或妈妈一个大人才行。饥饿，饥饿，饥饿的话就先暂时不用管，暂时不用吃。哎呀，我说这收音机就是修不了，收音机好不了的话那就永远就这样了啊，这可怎么搞啊？看女儿能不能变异。我们的防毒面具受损得很厉害啊，防毒面具修一修，这样有没有资源，有没有物资，这样我还是要死啊。第50天了，活了50天，脱水饥饿，脱水饥饿，一人吃一口嘬一口吧，一人吃一口嘬一口，来吧。一些肥大的绿色蟑螂，拍死拍死，绿蟑螂一出来直接拍。第51天，饥饿，饥饿，好悬，这些发光的虫子的巢穴很可能会将我们赶到外面的荒地。没水了，哎，晚上狗狗把我们弄醒了，它似乎十分焦虑啊，焦虑那就好啊，就让你焦虑，你不焦虑我就焦虑了，我操，来打个勾，出去给我搞瓶水。哎呀，哈哈哈哈哈哈，我操，这狗干得好，煎饼啊，又给我搞了瓶水，这个狗真牛逼，养我一辈子。哎，玛丽真可以出去了，让女儿出去吧，让女儿出去搜一波物资。狗真的棒，谢谢暗夜，谢谢，就是死不了，我就是死不了，一条狗养我，干渴饥饿，一人吃一口嘬一口，有的是，咱们有狗，派我们女儿出去一下，看女儿能找到什么。我们只有我们自己一个人了，我们女儿应该能回得来，如果女儿回不来，那基本就GG了。还是听不了广播收音机。地图我点了呀，没点吗？难道刚才如果没点那就尴尬了。如果有一点事情需要我们做的话，哎，还是无线电。来，我们看一下书吧，看一下书，免得我们这个自己疯了，不能让自己疯啊。第56天，谢谢叉叉叉90327送了荧光棒，干渴力竭，看看狗能不能出去给我叼点食物。泰德不喝水就会死，我不信。这里的空间不大，我们什么都能闻到。今天有一股恶臭，在一个洞里面，我们不用调查。谢谢痞男送的50荧光棒，谢谢我们的痞男，谢谢。哎，女儿，哇！我操！女儿找回来2瓶罐头、2瓶水，加上一个医疗包，再加上一个收音机，有戏！我操，这把有戏啊！可能会被军队救走，跟你们说，绝逼可以，
绝逼可以，这女儿太强大了，主要是狗救了我一条命，女儿也救了我一条命啊，要不是因为有这条狗的话，我他妈早就死了。哇，果然老婆跟儿子没什么用，狗才是王道，狗才是王道，不用出去。我们的藏身处来了一个不速之客，我们赌注两瓶水不赌，我们有三瓶水，如果赌输了就只有一瓶水了。第58天，收音机咱们也有了，他们这样这个用收音机联系军队，让军队过来救我们。女儿干渴饥饿，给女儿吃一口喝一口，然后泰德的话再吃一口。煎饼已经狂吠了几个小时，如果他不让他出去他会疯的，让煎饼出去看看煎饼给我带回来什么。煎饼干得好，带回来一瓶食物罐头，可以啊，可以的嘛。这狗，这个我们就不出去了，我们听一下收音机吧，听一下收音机，看看能不能联系到。现在终于可以听收音机了，终于可以联系到军队了。第60天了，我操，第60天了，60天。泰德干渴，现在先不喝，先不喝。61天，看61天能不能活下来。真的很给力，好吧，真的很给力。脱水干渴，脱水干渴的话，这个一言嘬一口吧，一言嘬一口。狗还不用吃东西，我们对外界的情况不了解，我们应该调一调无线电，看能不能调到什么频道，试一下吧，调一下无线电。62天，听到一个脑残在发来的信息，通篇都在扯什么政治阴谋和火星人绑架人类，很搞笑啊！在收音机听到这种人，很智障，确实很脑残。再过一天，我们的防毒面具破损了，该死，我们要用书本把它修复一下，书本修复一下防毒面具，谢谢戳。第63天，哎，防毒面具没修好吗？那就尴尬了。64天没修好，那算了吧，看看64天看能发生什么。干渴饥饿，干渴饥饿，干渴饥饿的话暂时不用吃喝吧。对，书本是神器啊。门口有一个子弹商人啊，这个时候就焦灼了。这个子弹商人，我们不跟他换子弹的话，他会直接过来抢子弹，所以说我们只能跟他换。他这个非常贱逼的一个人，那换吧，看能换到什么资源吧。第65天，一颗子弹换了什么？一颗子弹换了一瓶食物，真的划算啊！你真划算换的。哦，畜生啊！脱水饥饿，一人吃一点，喝一点。谢天生日快乐，送了个荧光棒。外面似乎很安静，也许是安全，也许是不安全。然后再过一天吧。煎饼想出去了，让煎饼去跑跑步。我们看一下，我们水源还有一瓶水，1.75瓶。让狗出去一下，看狗能不能再给我带瓶水来。再给我带瓶水来的话，那就牛逼了。煎饼没有带回来任何东西，废物，一点用都没有，等会把你吃了。我还以为每次都能给我带回来东西呢，结果那么废。哎，今天无线电里面广播突然停止了，取而代之的是军队的消息。当他们开始谈论撤离的时候，我们正要出门，但现在我们要先做别人的事情啊，给军队标一个路标吧。谢谢楚小小送的5000个荧光棒，牛逼啊！谢谢我们的楚小小。第67天，历劫，67天。快速看了一眼地图，得到了我们所需的所有信息。我们在瓶子里面给他们留了一条信息。再过一天，这样的话军队就很快就找到我们喽，2亿5000万走远喽。力挽狂澜，一条狗，一个女儿，力挽狂澜。这些小四送的了荧光棒，今天不用吃不用喝，玩玩游戏或许可以放松一下心情。再过一天，69天，死啊，不可能，兄弟，脱水，脱水力竭，脱水的话一人嘬一口吧，一人嘬一口。
我们现在还有一瓶。玛丽珍今天沉默的可怕，这不是她的风格，我们该设法跟她聊聊吗？啊，跟她聊聊天吧，跟她聊一聊。你们那么希望我死啊？为什么？第七十天，饥饿，我们还有一瓶水。等会没关系的，等会这条狗它会救我的。看到主人有生命危险的话，这个狗很可爱的。七十一天，如果实在不行的话，我就把这个女儿给她弄死，女儿给她弄死，让狗养我一个人。美好的回忆是一回事，但我们必须等待我们的严酷现实做好准备。不确定外面是否安全啊！一些发光的绿色蟑螂用书本拍死，这个蟑螂一定要打死，不打死的话我们就会生病，生病的话我们肯定会死。七十二天，干渴干渴啊！现在缺水了，又要很缺水了，这个时候我要派我女儿出去一波了，派女儿出去吧，不行了，没有水喝了。煎饼已经狂飞了几个小时，让煎饼出去一下，看煎饼能不能给我叼一瓶水回来。好狗，好狗啊，爱死你了，干得好，煎饼又给我带回来一瓶水。哇，这条狗为什么长得那么可爱，为什么眼睛那么像纽扣。我操，我差点死了，可惜这狗就是不让我死。派女儿出去，派女儿出去一波。哎，这狗怎么这么棒。玛丽珍去了外面，希望玛丽珍能回来，看看玛丽珍能不能回来吧。我们不能从无线电里面得到明确的信息，军队让我们处理掉枪支，要我们丢掉所有枪支，这个一定要丢。军队让我们干什么我们就干什么，只有这样军队才会回来救我们。第七十五天了，活了七十五天，我的天。我们决定听从军方的命令，放下枪，所以说丢了一把枪。游戏要六十秒，再过一天，七十六天，看女儿能不能回来吧。七十六天，要不去担心当前所面对的处境实在是太难了。我们在这个避难所中苟且偷生有些日子，但我们不能失去希望。泰德饿了，干渴饥饿，先不吃不喝，不着急。更多小时的咳嗽，我们通风管道有问题，需要修一修啊。不修吧，修的话可能会受伤什么的。第七十七天，不修也不能怎么样，对吧？脱水，脱水就嘬一口吧，嘬一口水喝，脱水再喝。哎，我们现在有4.75瓶食物罐头，然后这个时候来了一个会计师跟我们赌博，他说我们赌赢的话给我们两罐食物罐头，我们赌输给他两罐，赌不赌？富贵险中求啊，兄弟啊，这你妈这要赌赢了那他妈稳死啊！但是如果赌输了怎么办？对，赌输了不行，不行，不赌。再过一天，不赌也能赢，不赌也能赢。第七十八天，饥饿，饥饿，嘬一口，嘬一口，嘬一口食物。哎，有一群暴徒开始敲门，要我们投降，放弃我们所有补给品。我们该怎么回复这群人渣？用斧头把他们劈死。剁了他的屌。哎，女儿回来了，我操，女儿给力啊。哇，女儿挨饿，哇，女儿挨饿可不行啊。女儿给我带回来什么？她去了一个餐厅，带回来一瓶食物罐头，然后带回来两瓶水，还有一张床，然后带回来一个防毒面具。哎，怎么这么屌呢，怎么这么屌。反正这个爸爸一直在家里面什么都没有做，就是吃啊喝啊吃啊喝。然后煎饼似乎很焦虑啊，煎饼又很焦虑了，焦虑出去逛逛吧。再给我带瓶水来，给我带瓶水。第八十天，第八十天，我看看煎饼带回来什么。煎饼什么都没有带回来啊，什么都没带回来，那算了吧，那算了。我们再看一下，干渴，
安可饥饿力竭，吃嘛喝嘛，有钱。但是我们被强盗包围了，这个时候被强盗包围的时候，咱们不能出去这个搜索物资了，再出去的话可能会死。所以说出去是巨大的错误。等军队过来救我，这谁叫我浮云送来了荧光棒。第81天力竭，81天的话让女儿再吃一口吧，再吃一口。哎，军队又开始广播，要求我们幸存者团队挑出一员代表与他们在附近见面。好机会啊，出去，让爸爸出去啊，出去就回来了。第82天，我们及时抵达了会面地点，尽了最大的努力回答士兵问我们的问题。我们只希望能够到达他们的期望，应该没问题，应该能救我，应该能救到我。给女儿吃一吃，女儿吃一吃，嘬一口嘬一口。再过一天，83天，83天，力竭，干渴，干渴。今天先不用管，看看今天会发生什么事情。我们整天都在分水。我们听到上面有一些混乱，我们很确定有一伙强盗，现在出去很危险。我们应该好好利用一下那台无线电，现在可能天上还有飞机飞过呢。我们听一下这个无线电。能赢，能赢。第84天，什么都没有听到，只有恼人的静音。那群暴徒开始敲门，要我们投降，放弃我们所有的补给品。干渴脱水啊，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喝点水，等一下先喝点水吧，喝点水。我们还有两瓶水对吧，两瓶水，用斧头把他们劈死。第85天了，85天，这次我们能保卫我们的家园，要是他们回来了怎么办？如果没有斧子的话，这强盗就破门而入，我就要死了。我军队还不来救我吗？我做了那么多军队的任务，不来救我。第86天，饥饿。开门的时候有可能是军队，有可能是土匪，不一定。晚上狗把我们弄醒了，他似乎十分焦虑不安，要出去，出去吧。再给我带瓶水来，煎饼，我爱你。哎，干得好，煎饼，弹药越多越好。哇，煎饼给我带回来一颗子弹，哇操，这么牛逼啊，可以啊，但是我没有枪啊。干渴了，喝点水。强盗就在门口，发誓如果不让他们进来的话，我们会遭到最可怕的命运。用斧头把他们劈死。谢谢影衣之神送的2000个荧光棒，牛逼啊，谢谢我们的影衣之神。第88天，力竭，饥饿。这次我们能保卫我们的家园，再过一天吧。哎，我们要是女儿如果能变异的话，变异的话就好了，但是女儿变不了异，这就有点烦了。89天，力竭，饥饿。我怎么这么厉害？那必须的，只要保证安全，我们可以待在这里，除了吃喝拉撒睡，其他全不会。肯定厉害了。什么声音？哦不，有什么东西或者人在我们下面，有什么声音在我们下面。这个时候我们千万不能看，千万不能下去，因为下面可能会有一些怪物，怪物的话我们可能会受伤，可能会生病，所以说不下去了。谢人帅脸智慧啪啪送的漏了荧光棒，谢谢。通常100多天军队就会来救啊。干渴，干渴，等会再吃，等会再喝，不着急，再过一天。那群暴徒又开始开门，哇，这强盗无限来啊，这强盗，干他。第91天，第91天，脱水，脱水，饥饿。那一人再喝一口水吧，还有一瓶半，我们现在需要水了。我们再消耗完这两瓶水，如果军队还不来救我们，我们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除非女儿能变异，除非女儿能变异。我记得玛丽珍外出的时候她腿上有一个疤，现在我们的女儿伤口被感染了怎么办？用斧头砍掉她的腿，
那不行，那样斧头会坏掉。女儿现在生病了，要不要？我操，女儿怎么不见了？我们无法为玛丽珍腾出任何食物，最终她爆发了，她那愤怒的眼光足以杀死所有的人，所以她走了。哎，走了也好，你不走的话我也会杀死你。好吧，就留我一个人一条狗吧，有狗救我，谁都不要，老婆也不要，儿子也不要，女儿也不要，我都不要了。煎饼似乎很渴望外面奔跑啊，让煎饼出去吧，狗总不会离开我吧，对不对？第94天了，哇，我们泰德疯了，哇，疯了的话那可能会死啊。但是狗又给我带了一瓶水回来了。浏览地图期间，我们偶然发现了原本的标记。什么？浏览地图期间，我们发现了偶然有几处不是原有的标记，有人在我们附近的点记录了记号，不知道那是什么，那有什么？我们去不去看一下？不能去了，这去看了我可能会死啊！我家里又没有人了，只有我一个人孤家老人，对吧？第95天，这不能去了。再给爸爸喝一口水吧。谢少年别哭送的188荧光棒，看能不能活下来。哎，这个狗的话，我真的是不知道这个该不该让它出去跑跑。上面有一伙强盗，全员集合，门外有人，他们警告我们17次，我们会死得很惨，啊，用斧头干死他们。97天了，我尼玛，你让我出去吧。97天了。今天有一位旅行者，我操！用一瓶水换一个棋盘，两瓶罐头换一个防毒面具。不换不换不换，我们需要水吗？一个人够了。谢少年别哭送的188荧光棒，咱们有道具，有道具的话就稳了。咱们狗的话呢？只要他老跟着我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大家注意，好消息，政府刚刚宣布我们的区域有空投补给箱。哎，我们用这个防毒面具去找一找。如果我刚才跟傻逼一样点了这个防毒面具，这个空投我就捡不到。哇操，随便吃随便喝，随便吃随便喝。损失一个防毒面具，两瓶水，两瓶食物罐头，我操，无敌。今天强盗来了，强盗来披萨，牛逼了牛逼了。谢谢谷歌100天，我的妈，100天要是再活不下来，那我就要自杀了。狗今天把我们叫醒，狗又要出去为我搜索物资。我一个人吃喝特别稳，我练的是不是龟头拳？龟头全没有，超级大龟头倒是有。谢谢浮尘送的100个荧光棒。我们的防毒面具破损的厉害，我们用书本这个修一下这个防毒面具。游戏叫60秒，好赖。哎，防毒面具又没修好吗？我们泰德心里现在问题，如果得不到处理的话，我们疯狂可能在20天左右会死。如果连续疯20天会死。如果在115天之前军队还不过来救我的话，那我就GG了，那我可能就会死。泰德每天都变得无法自控，他一早上就沉浸在报纸当中，啊，他把这个地图当成了厕纸，然后擦屁股了，地图没有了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泰德估计还能活5到10天。如果5到10天之内军队再不过来救我，那可能会GG。但是军队任务我们做了3个，应该军队也快了，军队也快了，就看能不能赢了这波。医疗包它只能治疗外伤啊，它不能治疗内伤，对吧？啊，干渴饥饿，再过一天，内伤需要我的先根滴出的鲜液，那才行。我胯下长出一根预先根啊，这个可以赏赐给你们。然后如果你们想要的话，免费送给你们，只要喝下一颗，长生不老啊，只限妹子，男的就不给了。
强盗就在门口发誓，如果我们不让他们进来的话，我们会遭受最可怕的命运。啊，直接劈死！脑残东西，真的是智障。第106天，106天啊、哦！这个时候他还不来，门外有一群消防员，他们穿的像消防员，一直在撞门，要我们的补给品。我操，消防员都来操我！我现在可是富可敌国呀、啊，所有强盗都过来了，就想抢劫我。107天，干渴。我怎么那么富有？物资就不找了吧。这军队是什么意思？不过来救我什么意思啊？让煎饼出去一会吧。我好像有点绝望了，现在我开始有点绝望了。第109天，疯狂力竭。我们看一下情况，煎饼没有带回来任何东西，我们现在马上要死了。哎，我们没指望原子弹丢下之后那么快的接到电话。街边有一头公共电话亭，该去接电话吗？我们去不去啊？我考虑考虑啊。接电话？不接不接，不接电话，不接不接不去，我死都不去，不去。110天，我要接电话，然后他把我枪毙了怎么办？那万一是有人勾引我，那我不死了吗？对不对？我怕他们勾引我呀，勾引我那我受不了。谢谢大黄送的100组了荧光棒。我们的垃圾罐头开始变得恶心啊！用书本把它拍死吧，用书本把它拍死。再过一过，第11天，这次我们躲过了一劫，也就是说，如果这一劫是指巨大的毛绒的有8条腿发光脑袋的蟑螂的话，那么夸张。强盗就在门口，劈死。搏一搏，单车被摩托，天哪，搏一搏，单车变草鞋啊，兄弟，这可不行啊。不要死啊，千万不能死啊。我们听一下无线广播，再听一下无线广播，军队还没来，军队还没有来。113天，113天了，干渴疯狂。卧槽，我们听无线电，然后找到了一个空投补给，2瓶水，1罐食物，这个我们随便吃喝嘛，每天点一下。我感觉要输这一把。114天了，我感觉要输，可能会死，不一定能赢。一群人就在我们的家门口，要我们放他们进来，这可不是游戏，要么投降要么反抗。用枪啊，用斧子。第115天，115天的话真的要死啊。煎饼十分焦虑，让他出去吧。算赢行不行？哇，结束！我操，我就说真的要死了！我操，军队怎么不救我？泰德再也无法抵御日去疯狂的思绪了。就在今天，他听从袜子玩偶的意见，离开了地堡，向未知的地点进发。希望泰德和他袜子玩偶以后能做一对好基友。我疯了呀！跟他袜子玩偶跑了，卧槽，116天都完了，GG。这你妈点了那么久，那他妈还是活不过去啊！哈、啊，这还是活不过去，这就焦灼了，这就焦灼了，好吧。